痴汉见祖儿一笑就顶唔顺。祖儿姐姐，我叫潘强，我系美国出世个中国人，我想讲我爱你，我觉得你真系好靓，我每次见到你样子我真系痴咗线，你笑起上嚟我真系真系顶唔顺。这个 ABC 在网上不止向祖儿示爱，还说结不到婚都想石淡祖儿，真是够晒癫了。是真命天子就浪漫的，不是都挺吓人的。祖儿昨天在红馆出席公开活动，一听到件事就笑笑口。由出道至今我都有一定期有人向你定期是啦，定期就会有些这类咁痴心的汗去令到个信心有大增的。人家竞争你靓住全港，有什么表示先？咁俾人喜欢，受到人哋欣赏的开心啦。咁我都会好多谢佢支持咯。从那条片看到，即系睇得出那份爱咯。我收到晒噶啦。